入秋咳嗽总不好，常喝一杯雪梨水。最近呀，医院咳嗽的患者越来越多，甚至有的朋友呢咳了1个月还没好。我们中医认为呀，秋天属金，对应五脏六腑的肺，此时呢阳气日衰，阴气日盛，时令之气呢为燥。燥热之邪侵袭肺部，就容易咳嗽久治不好。如果经医生辨证为肺热、肺燥引起的咳嗽，我们可以用雪梨、白萝卜、百合、生姜煮水喝，有养阴润肺、清肺止咳的作用，适用于肺热、肺燥引起的久咳不愈、口干、咽喉肿痛等情况。现在咳嗽的人越来越多，大家出门呢最好戴上口罩，记住了吧？